好，我是 Jessie， 是佛罗里达的一名地产经纪，非常欢迎大家又来到我的频道。那今天带大家来看的这个新社区呢，是位于冬季花园的一个新社区，叫做 Lake Apopka Sound。那么这个社区呢，是位于冬季花园2022年刚刚开盘的一个新社区。社区内部的话，一共会有108套独栋别墅。那这个社区有几大亮点，第一个是它的建商呢是 D.R. Horton。D.R. Horton 呢是美国非常著名的一个开发商，那么在美国各个州都开发了非常多的一个项目。第二个就是在这个社区内部的话，它的所有的面宽都是85尺面宽的。其实，在新社区里面的话，大部分的面宽都是40尺、50尺、60尺面宽。那么85尺面宽的新房呢，其实是比较少见的。那么所以说，每一套独栋别墅它的占地面积的话，大概会有0.25个 acre， 也就是说会在1万多平方英尺左右。第三个亮点呢，就是它的社区里面所有的结构，房子的结构都是砖结构。那么一般来说，我们的2层的房子的话，1楼是砖结构，2楼是木头的结构。那在这个社区内部的话，无论是1层的房子还是2层的房子，它所有的结构都是砖结构。第四个就是在这个社区内部的所有的户型都是3车库的一个户型。那么其实有很多的新社区里面，大部分的户型都是2车库哈。如果说是排屋的话，有可能是1车库，那当然有可能是2车库。那么在这个社区里面，房子都是3车库的一个户型。那3车库呢，其实是很多家庭都比较喜欢的一个户型。典型的美国人呢，他们每一个家庭里面都会有一辆皮卡。一辆越野车，还有一辆要不是电车，要不就是普通的轿车。那么这3辆车的配备呢，就满足了几乎所有家庭的一个平时所需了。第5个就是关于这个地理位置。那看它的名字呢，就知道 Lake Apopka Sound 呢是位于 Lake Apopka 的旁边。那 Lake Apopka 就像我上期视频当中所介绍过的 ，Lake Apopka 是奥兰多最大的一个湖。那在这个湖的对面，也就是说在这个社区的对面，它就是我之前所介绍的一个社区 Bella Clina。那么在那个社区里面的话，它的均价会是在200万左右。那在这个社区里面，它的价格的话会是在54万起，面积的话是从2100多尺到3000多尺都会有，3314平方英尺都会有。所以说在这个里面的话，户型的选择还是会比较多的。那现在我们所在的这个户型呢，就是Robinson 这个户型，这个户型的面积的话是在2108平方英尺，是一个4房3卫3车库的一个户型。那如果说去过冬季花园另外一个新社区 Waterlane 的一个新社区呢，小伙伴就会发现，在那个社区里面有一套样板房是贝亚莫，那么这个样板房跟那个样板房的户型呢，其实是非常非常像的。所以说你进来以后呢，会有一些的熟悉感，你会觉得这个户型我已经看过了。那现在的话，我们就先来介绍这个户型哈。那么刚进门以后呢，现在我在的位置呢，就是这个房子的一条走廊。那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走廊的从前到后呢，设计了一个比较多的一个拱门的一个设计，那么让您穿过这条走廊的时候呢，会多了一些仪式感。现在在我的右手边呢，就是其中呢2个卧室以及旁边的一个卫生间。那么这2个卧室当中放上了 king size 的床以及床头柜，还有 dresser 以后呢，这个空间还是富富有余的。所以说每个房间的 size 也是非常不错的。在这个2个房子对面呢，就是另外一个房间以及它所对应的一个卫生间了。那现在在我的这个左手边呢是车库，那暂时的话现在还不能进去看哈。那如果说家中有自己的朋友跟您一起住，或者说有自己的老人跟您一起住的话，其实这个房间的隐私性是非常好的。同时呢，在它的旁边还配备了一个相当于专属的一个卫生间，所以在这个房间的位置还是非常不错的。
个三厅一体的生活空间了。那么大家所看到的这个是比较经典的大理石的一个台面，以及上面微波炉以及炉头的一个配置呢，大家所看到的这些都是属于标配，并没有做一些额外的升级。那只是说橱柜上面的颜色呢会有所不同。那现在的话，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整个空间布局里面呢，多扇的窗户以及推拉门的一个设计，让这个生活空间的采光也是非常不错的。而且电视机放在这边，您在这边做饭洗碗的时候呢，也丝毫不影响您观看电视剧。比较喜欢这个功能分区比较明显的一个户型的一个设计的，比如说这个空间呢，就非常明显的，这个是用来摆放餐桌的。那现在的话，这里是摆放了一张6人的一个餐桌。那如果说您家里人口比较多的话，其实在这里摆放一张8人的餐桌也是足够的。那我所看到一些样板房呢，他们有些人会定做一排或者转角一排，也就是说一个 L 型的一个定制的一个凳子放在这里。那您在买家具的时候的话，您只需要再买一张桌子就可以了。那这种设计呢，也是更加的节约空间，当然也是另外一种享受。那因为在这个社区的面宽比较大呢，所以您在后院完完全全是可以加建自己的一个泳池的。就是来到了我们那个主卧空间了一样的主卧空间的采光也是非常的不错的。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king size 的床以及这个床头柜的摆放以后呢，我站在这里还是有非常大的一个空间剩余的，所以大家丝毫都不用担心这个主卧的空间会太小。那现在在我身后呢，就是主卧空间所带的一个淋浴房了，当然里面有浴缸的配置以及冲凉房的一个配置。穿过了这个卫生间呢，再往里面走呢，就是主卧所佩戴的一个走入式的衣帽间。这个新社区哈，那就像一开始所说的，一个是85尺面宽，第二个是1层和2层都是砖结构，第三个就是它的3车库的一个所有户型都是3车库的一个户型，第四个呢就是它的位置一个 location。那么在这个附近的话，离 Publix 这个超市大约是在5分钟左右。在这附近有一个非常著名的一个步行道，叫做 West Orange Trail， 大约是有22英里长。那么这个步行道呢，您可以是用于散步，或者说是用于骑车，都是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那距离这里大约15分钟的地方呢，就是冬季花园的一个 downtown， 还有一个就是 Winter Garden Village。那么在这2个地方呢，会有更加繁华、更加多的一个购物的一个选择。离这社区迪士尼里这个社区的话，大约是会在30多分钟，所以也是这个地理位置也是非常不错的。那整个社区呢是位于 Lake Apopka 的旁边。那关于奥兰多这个最大的湖呢，其实沿着这个湖旁边所能建的社区其实是越来越少了。所以的话，我们在这个社区里面一共也是只有108套房子，所以大家的选择也是越来越少了。关于这社区的价格，这个社区的价格的话，会是在54万起，那么更大点的户型的话，大约会是在60多万，所以这个价格的区间呢也是非常合理的。社区的物业费是70美元每1个月，还有一个好消息的话就是没有 CDD。最近的话，有越来越多的客户跟我说，他们想找没有 CDD 的一个新社区，那么这个社区的话就可以成为您其中的一个选择。那我在所有视频当中所介绍到的价格或者说是标配一些东西的话，那么都是我在拍摄视频当天所收集到的一些信息。如果说因为一些市场的变动的话，建商也会做出一定的调整，无论是往上调或者往下调都是有可能的。所以大家在购买房屋之前的话，需要跟自己的经纪或者说跟开发商先沟通好，确认一下价格。那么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